太有趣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Eric。然后就说真的，我今天真的非常开心啊，就有这么多朋友，对游戏行业很感兴趣，然后呢参与了这个留言。今天呢，我只是跟大家沟通一下，聊一聊啊。我看到有很多评论，然后我们讲第一件事，我们讲讲评论，然后第二件事呢，我们讲一讲游戏玄学。游戏玄学，你要往下看，因为这个事情没有人知道，在业内也没有人知道，大部分人都不知道。OK，这个东西是我跟很多资本去沟通过以后了解的事情，而且大家都很认同我的观点。废话少说啊，我看就是说大家来看我这个视频的关于游戏行业的视频的呢，都是喜欢可能获取到一些知识吧，也不喜欢听废话。那么我们先就是说先讲一下第一个朋友对我的问题，我在评论区挑了一些评论啊，大家来读一读。第一个朋友在说什么呢？他说你现在在做什么？这个兄弟在另外一个视频还说了一个你是哪家公司的？然后呢？就是我来说一下我在现在做什么啊？我现在呢，就是说在做的就是你现在看到这个视频，一个 UP 主 ，OK。我现在呢是一个全职视频 UP 主，然后 YouTuber、短视频段子手、搞笑短剧导演、编剧、拍摄、灯光、剪辑师、道具师都是我自己。然后呢也是带货主播，然后同时呢也做游戏主播、聊天主播、各种才艺、唱歌跳舞、篮球主播都做。你干嘛？我非常喜欢这份事业，我是从前年离职，然后从去年开始正式的去做这件事情的。大家可以看到我的粉丝，前2天发这2个视频之前还是130个，160个，做了1年了，有100多个粉丝，哇，我真太厉害了，我真的太强大，我做1年可以有130多个粉丝，现在多少个？我再瞅一眼啊。对，我现在发了这个视频以后，我直接变成了172个粉丝，兄弟们，感谢你们的关注。来，丑八怪，来关注一个。不是，你不是丑八怪，我是说他是丑八怪，他是丑八怪，就是他，我指的就是他，他是丑八怪。一切尽在水里，谢谢你们。然后呢，我平时会做一些探店视频啊，出去玩呢会做一些 vlog 呀。然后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这个人是易黑体质啊，就是我之前问过我朋友，我说我想红，怎么样才能红？我那个朋友看了我一眼，跟我说，你只能黑红。他说你只能黑红，就是拍那种什么妈宝男呐、然后被人骂呀，就那种，就我适合就是拍那种黑红的，大家把我骂红的那种。我偏不，我就是不要被人骂红。但是骂我也可以，如果骂我就是大家喷我的话，能够给你心中带来一些快乐的话，我觉得这也是值的。我希望呢，我自己给自己定位是希望给大家带来快乐的一个主播。不是，如果你喷我，你能快乐，那你就尽管喷吧，没有关系。我是有一颗非常强大内心的主播 ，OK。那么接下来。我说我是做什么的，然后这个兄弟呢，他又在另外一个视频底下评论，就是说他说老板是哪家公司的，公司都过去的事儿了，我不想提。然后呢，就是互联网行业人脸皮都薄，我就不太喜欢说那些东西，就是不太喜欢露面儿，你知道吧？所以也不要说那么多啊。反正呢，我之前就是第一家公司是在一个上市公司，一个买量的上市公司，然后呢。第2家公司呢，就是说在一个之前做儿童游戏起家的一个上市公司，然后呢，这家公司还做过一个2次元，这个2次元游戏才上过 CCTV， 然后上了 CCTV， 然后后来被骂成狗。上 CCTV 呢是因为有小朋友在里面充值，然后就上 CCTV 了。然后就是说后来这个2次元游戏又有运营事故，然后导致的就是反正被喷烂了，制作人都被骂烂了。好惨的。然后最后一家公司呢，就是说现在很火的一个2次元公司了，做了一款产品很棒，非常棒，新起之秀。咱就是说借着这个，有人问我，刚好把自己的自我介绍给做了，我操，真棒啊！没有想到还可以这样操作。好 ，OK。第2个小朋友说什么呢？他说2次元游戏很容易研发的，那些买量公司是什么酒囊饭袋？其实2次元游戏是很难研发的，特别难研发。为什么难研发？因为它费钱。
做游戏有多难呢？你知道有多难吗？做游戏啊，我是做产品引入的啊，看了很多产品，你知道吗？很多产品，跟你们说一件事，就是这个事儿，很多人都想不明白的事儿，就是你是在游戏业内，你都不一定知道的事儿。做游戏是一个做玄学的东西。为什么我能够说这个事儿？因为我以前就是包括我不但做引入，我也是做投资的。我投了3家公司，我是代表自己的背后的公司资本，然后去找研发，去做投资，投了3家公司，全倒。就是说，做游戏，你知道它有多玄学吗？它不是难。我们在签产品的时候，还有我们在投资一家公司的时候，我们要聊的是成功率。我们要聊的成功率。成功率是一个关键性问题。首先，你要找一个优质的制作人啊，很厉害，他做了很多就成功的产品。那比如说他做了10款产品，然后有3款成功的，那这个人呢，他成功率可能有30%。然后呢，你要找一个美术，然后你要评估这个美术大概能占到多少的成功率。有这个美术，你大概能够，这都是拍脑瓜，都是大概能够这个美术的话，他按照他的作品情况，我觉得可以给游戏增加多少成功率。这个成功率不是嘴上说的，是你自己要有评估的。然后美术团队，然后策划，然后这个它的中台、后台，前中后台，然后它的这个公司的资金情况，完了以后呢，它这个美术，然后你要还上测试，你发到很多平台去做测试的时候，大家的点击率这些东西都是它成功率之一。点击率，然后评论是吧？然后所有东西都可以成为它成功率的一个关键。但是我要告诉你一件事啊，我们之前做过很多评估，就算这个游戏的成功率是100%，我告诉你，就是说他用最好的制作人，全中国最好的制作人，最好的美术，最好的策划，最好的故事线，最好的所有东西都用最好的，我可以告诉你，他在这个他成功率还是50%。你游戏全部达标了以后，它才是50%。那么还有什么东西呢？还有发行的能力。发行能力，你要找一个人，他懂这款产品，对不对？比如说你找个发行公司，他要懂这个产品。为什么游戏研发最好找发行公司呢？因为发行公司他发过很多的产品，这些产品都是他的经验。他发这个产品，每一个都会踩坑，会遇到很多问题，有很多问题。发行游戏真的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发行的游戏是吧？你这个产品，你看产品的时候，这个产品很好，然后你发出去，然后一看，我这个活动我们做的活动很好，那我现在想加这个活动，一看，这个游戏它的这个后台是固化的，它的后端是固化的，它没有办法在这个框架里面再添加新的框架，就是你的活动做不上去，对不对？然后你发行这个产品，发行了以后呢，突然有个玩家对里面的人不喜欢，完了以后马上开始喷完了带节奏，然后游戏黄了。然后你发行了以后，你怎么去规避这些玩家的这些刁钻的问题？你怎么回复人家，也是很有学问的。你在 Tab 上面一个东西做不好，就会形成连锁效应。而且发游戏有很多公司会搞你，他故意的黑你，甚至有些公司他会买热搜去黑你的游戏。也是有的。然后你上了游戏，如果游戏底层框架不好的话，就是没有那么稳固的话，没有做好防外挂的措施的话，都会被这个外挂还有被这些黑客黑的。黑客黑就搞你的这个服务器，那你服务器登不上去啊，这些黑客就会发信息给你，你给我打多少钱，完了以后这个我就把你这个撤了啊，我就让你的游戏好好上线。很多这样的事情的。乱七八糟事情太多了，你要把这些预防措施就算全部做好，你也只有30%成功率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已经到80%成功率了，80%成功率，8%所有的成功率达标都是顶级，你也只能到80%，还有20%甚至30%甚至40%的这个成功率是不可控的，在游戏行业是不可控制的。就是你想想，
做游戏为什么难？你花1000万、2000万、3000万做了一款游戏，你的干儿子花了3年时间，完了以后你全部你觉得信心满满的时候，你仔细一想，你只有70%的成功率。OK， 这是在极端条件下，这样子，正常条件下也是50%，基本上游戏上线全都是50%的成功率。为什么我说50%成功率呢？成功率是什么？就是赚钱嘛，就是能火嘛。我是说的这个啊，能活下来也不容易，能活下来就是说能活到最后能赚一点钱，也是一件很难的事。我现在说的是游戏火的，就是成功的几率。然后为什么说还有30%他去哪了呢？兄弟们，还有30%的成功率，他们去哪了呢？我现在给你3秒钟时间思考，打在公屏上。3、2、1 ，OK。最后的成功率就是市场，这个市场是不可定的，这个市场是不可估量的，这个市场是不可以计算的，无法估量。前面后面，因为你做游戏你是需要时间的，你做好游戏以后最起码也要1年时间，等到明年的时候市场变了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大厂它返厂游戏做，很多游戏真的很多大厂啊，那莉莉丝啊什么这些大厂啊，他做好了游戏，莉莉丝今年都返了几个厂，莉莉丝今年返了2个3个项目组。鹰角也一样，蛮鸠做一款游戏做了多少年？做了4年。我前2年过去的时候，我19年去蛮鸠的时候，我说你们那个游戏大概做到什么地步了？他说现在已经把框架搭好了。然后我2年以后再过去，你们现在游戏做到什么地步？框架也已经搭好了。我的妈！现在我不知道什么样了，但是我估计它框架应该也是搭好了。就是游戏是需要打磨的，真正的好游戏它需要时间沉淀打磨，然后根据市场做预判的。你要预判明年用户应该是就市场大环境会有出现哪些游戏，那么多游戏在这儿呢，对不对？都发到市场上去了，那你要预估大家明年会发什么游戏，然后这个游戏类型会给市场带来怎么样的反响，这些用户对这种游戏的接受程度怎么样？如果这些用户适应了这些游戏，那我做这种游戏是不是其中一个大浪淘沙其中里面一个类型？如果我不做这种游戏类型，有没有可能大家都玩这个游戏类型，然后不喜欢我的游戏？就有很多细节你要去考量，而且这个考量你再如何考量，它也是不可控的。这就是做游戏。请问你假设你去做投资，你拿上咱们人不多，你就拿100万，你自己口袋里面掏腰包去做投资，你投资你就只有50%几率，你投不投嘛？这个就正常来说都是50%，你到明年上线了就是50%，你做到顶了也都是50%你顶多到搞顶级的80%，也有20%会死掉，真的不骗你。你做就是真的，我经常跟我兄弟他们跟好兄弟就是大家开玩笑，你做游戏你不如去澳门豪赌一把，直接还50-50呢，那真正的几率是49点几嘛，对吧？赢面是49点几嘛，输面是50几点几嘛，对不对？你跟做游戏差不多，做什么游戏？上来嘎嘎，你不自掏腰包，你还要找投资人，找投资人多了。你还要找投资人凭啥投你啊？那市场上这么多优秀的人，所以我真的觉得我当时就应该去学剪头发去。我以前学过剪头发，我剪的嘎嘎好，很厉害的。我现在剪到那些自己头发自己剪，还不如剪头发。剪头发我还能开几个店在这儿。你不管怎么说，你开个那个剪发店，嘎嘎给人剪头发也挺开心的，是吧？然后再做一下 vlog 什么的。我怎么一个话题可以聊这么久？好的，这就是说这个东西真的很玄学，做游戏很难，你再厉害也是这样，你该倒还是倒。很多游戏公司老板真的，我看很多公司游戏老板，包括研发，包括那个发行都包括这些游戏公司老板，看似赚到钱了，其实没赚到钱，为什么呢？他今年做了一款游戏，哇，
火了，爆炸，我去，一个月收入我们1000万，然后2个月500万，3个月100万，然后100万就一直坚持，最后1年过去了，一看，我靠，直接赚了差不多有一个3-4千万，直接赚了差不多3-4千万，你30千万，然后一看高兴，好，赚那么多钱，游戏太好了，我们再做游戏，然后又做了一款比如3000万拿出来啊，3000万赚了3000万一拿出来，一看今年游戏成本怎么提升了那么多，行吧，那也得做啊，那我就强项就在这儿，我就是很厉害，我做游戏很厉害的，大家都喜欢玩，然后直接搞3款，1000万一款，嘎3000万变成了3款，然后手上没留什么钱，一做3款全挂，没了。那很多人都不信的，我都投了3000了，那我这么厉害，我这游戏一定火啊，是不是？那我就继续卖房子，我游戏都做到这种地步了，我都花了3000万，还在乎这些吗？我只要这些游戏一火，我去年赚3000万，那我现在3款游戏今年赚1个亿，直接投进去没了。很多这种公司的，就是你游戏你要知道，游戏成本一年，很多人就是游戏成本它在提升的，制作成本它每年都在提升的，很贵的哦，成本很贵的哦，你做不做得了？做不了就不要做，喜欢做就狠做。就有些游戏老板赚到钱的是啥呢？他做了一款产品爆了，然后就是靠这款产品吃到最后，然后 cover 不住成本的时候，就从来不往外掏钱。你想一个成功的游戏老板，他从来不就是从自己的口袋掏钱，他都是从投资人的口袋掏钱。投资人口袋掏到钱以后，他赚到钱了以后，然后就做好这件事情就好了，尽全力，没了就没了，没了无所谓啊，我钱赚到口袋了，烧的是投资人的钱，行业就是这样的嘛，大家都是这样做的。我就讲一些这些实话，你想赚到钱，你只能这样。不过这几年大家也醒悟了，前几年的时候，都比较傻，大家比较傻，前几年确实比较傻。这也很正常，这也很正常，你们谁还没傻过嘛？对不对？哪个人没傻过？你今年就是你今年看去年，你自己是不是很傻嘛？对不对？你不一定，反正我觉得我挺傻的，就是我每一年，我看去年我都觉得很傻，我看我小时候更傻，我看我幼儿园的时候更加傻，尿尿和泥巴，这是我的强项。哎呀，太有意思了。那么我们讲一下这个，我一个话题就讲这么走，那就要做10几期啊，一个问题要讲那么久，要做10几期了，太离谱了。为啥 UP 对游戏框架？我觉得情况有变，兄弟们，我这就讲了2个评论，我就直接干到了20分钟，我就这样子，情况有变啊！我希望我的视频能压缩到每一个视频在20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如果说做到20分钟的话，大家很多人看了可能都不太喜欢看，就是会很烦，然后我废话又多，讲的又菜，我真的是，行吧？那我大家可以关注我，然后点下一个视频，我很快就把它这个剪出来，然后发出来，然后再录下一个视频。好的，这个期节目还没有做完哈，我们又得分期做下一个活动了，就是分期付款的感觉，好吧？等一会儿再见，拜拜。